想到了你的父母，你不想让他们因此感到悲伤，对吗？那此时此刻，如果再给你的自杀冲动打一个分数，现在是多少分呢？20分吧。我不想让我爸爸妈妈看到我自杀的样子。但是我非常难过。我非常明白你的难过，我也希望可以更多的了解你，但请你相信，除了我之外，还有更多的人都想关心你。一会儿会有人敲门，门口来的是警察，不要担心，他们是来帮助你的。你能给他们开门吗？非常开心你能给我打这通电话，这说明你还想跟别人进行情感交流。但是你的困惑，你的痛苦，我们可能很难在这一通电话里完全疗愈，这需要你线下进行更加全面和系统的心理咨询，可以吗？谢谢警察叔叔。希望你下次遇到这种情况的时候，第一个要学会保护自己。当我们遇到情绪不可控制的时候，我们做的第一步就是要觉察。当我们觉察了自己的情绪以后，可以尝试一个简单的方法，那就是数数，然后喊停。一二三三停